姐妹们，谈恋爱吗？包死全家的那种。这个女人只因谈了一场恋爱，一家6口全部被杀。如果看到这儿，你以为这只是一场简单的情杀的话，那就大错特错了。因为高级的猎手在杀死猎物的时候，从不用亲自动手，只需要简单的几句话就可以搞定。不信你看这个名叫宋永泰的男人是如何轻松的团灭老丈人一家的。大家好，我是小红。今天我们的故事要从一场精心编制的爱情童话开始。1980年的夏天，福冈县九流米市的一家幼儿园里，正在陪小朋友玩游戏的旭方纯子突然接到了一个神秘的电话，对方自称是他的高中同学。翻毕业照片的时候突然想起，当时还从纯子那儿借了50日元没有归还，希望纯子有时间的话两个人可以见个面。他想把钱还给纯子，顺便为当年借钱没有还的事情而道歉。纯子从小生活条件就比较好，他的父亲旭方玉不仅是地方议会的议员，还是九流米市安武町农村合作社的副主任，家里有大量的田产和房产。纯子不缺钱，更别提那都是好多年以前的事儿了。所以他先表达了谢意之后，就拒绝了对方提出的见面请求。纯子本以为这件事情就到此结束了，可是令他没想到的是，对方又前后给他打了好几次电话。纯子实在不好意思拒绝，就一时心软答应了这次见面。可谁又能想到，正是这一次的见面，彻底将纯子美好的人生拉向了地狱。按照约定好的时间，纯子提前赶到了见面的地点，没想到有一个人竟然比他还早到。对方看起来精神饱满，文质彬彬。纯子想了半天都没想起来，这到底是他的哪个同学？或许是对方也看出了纯子的疑惑，他主动走上前向纯子介绍自己，说自己名叫松永泰，就是给纯子打电话的那个神秘人。原本上学的时候两个人就没有什么交集，纯子根本都没记起来班里竟然还有这号人物。这毕业后的第一次见面，纯子很是拘谨，但松永泰却表现得很是深情健谈。他直白地向纯子表示，上学那会儿就已经注意到纯子了，他觉得纯子温柔善良，漂亮可人，他很是心动。只不过碍于他马上要转学离开，只好把这份心意呢暂时藏在心底。直到他大学毕业后，继承了家里的榻榻米公司，做出了一些成绩之后，才敢再次联系纯子。这一番说辞，再加上孙永泰深情款款的眼神，让纯子有些心动，但是他也不敢贸然地答应对方的追求。孙永泰看出了纯子的犹豫，他大方地表示，纯子暂时不接受他没关系，他可以等，但是他只希望纯子能够幸福。这一次的约会，孙永泰给纯子留下了深刻的印象。每当他想起对方时，都能感觉到心跳加速。纯子觉得自己应该是陷入恋爱了，于是在孙永泰第2次约她时，他也欣然应允了。随着两个人频繁的开始约会，孙永泰终于将纯子顺利的拐上了床。两个人发生关系后，一直保持着地下恋情，直到1984年。纯子在无意中得知，孙永泰在高中毕业后根本没有去继续读大学，而是在毕业后2年就跟家里安排的对象结婚了。他的妻子还为他生了一个儿子，纯子变成了小三。他无法接受这个事实，于是向孙永泰提出了分手。可是孙永泰呢，却向纯子下跪发誓，说他只爱纯子一个人，妻子是家里人为他强行安排的，他根本不爱他。他向纯子保证，他很快就会和妻子离婚，转头就会向纯子求婚。深爱着孙永泰的纯子相信了这番话，他又一次心软了。沉浸在幸福中的纯子将他和孙永泰恋爱的消息告诉了父亲旭方玉和母亲旭方静美，本想得到家人的支持，可父亲旭方玉为了家族的名誉，坚决反对女儿做小三。而且旭方玉也曾打听过孙永泰的为人，据说这个人名声并不太好。孙永泰听纯子哭诉了这件事情之后，他想了想，回家穿上了一身西装，转头便来到了纯子家里。他先是向纯子的父母谦卑的道歉，紧接着又深情地表示，他这辈子只爱纯子这一个人，他和他的妻子已经在走离婚的程序了，只要离了婚，马上就会向纯子求婚。他一定会给旭方家一个交代，也会给纯子一个交代。当旭方玉对他的公司和他个人产生质疑时，孙永泰声称是公司的竞争对手在给自己抹黑，他对此也很无奈。或许是孙永泰的态度太过于诚恳，又或许是他的说辞没有破绽，旭方玉和旭方静美竟然默许了孙永泰和纯子的恋情。
眼看婚事得到了旭芳家的认可，孙永泰便迫不及待露出了他凶残的一面。有一次，孙永泰不知道从哪里翻出了纯子的日记本，日记里记录了纯子一些少女时期的小心思，尤其他还特意写到了他对某个男生曾经产生过好感。这让孙永泰不能接受，他将纯子逼到了一个小角落，拳头和巴掌落到了纯子的身上，他逼着纯子交代和过往男朋友的所有事情。为了让纯子也表示对他的忠诚，他还拿滚烫的烟头在纯子的胸口烫出了他的名字。这还不够，他又从别人那儿借来了一套纹身工具，在纯子的大腿根纹上了他名字当中的太字，以此来表示纯子只能为他个人所占有。面对孙永泰以爱为名的残暴，纯子不敢反抗，只能顺从。他还被逼着当着孙永泰的面和所有的男性朋友打电话断绝关系。在长期的打压和虐待下，纯子的身体状况出现了问题。在幼儿园工作的时候，他突然晕倒了，好在及时被同事送往了医院。不过在医院醒来的纯子却又试图自杀，最后还是被他的母亲旭芳静美救了下来。纯子的母亲，也就是旭芳静美，找到了孙永泰，要求他离开纯子，但孙永泰却提议换一个地方聊一聊。这一换就换到了宾馆，在那里他强迫旭芳静美和自己发生了关系。每当静美想要让孙永泰离开自己女儿时，他就会拿出当天的视频和照片来威胁静美。迫于无奈，旭芳静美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女儿被孙永泰接走。1985年2月15日，纯子被孙永泰接回了他自己的住所。两个人刚进门，纯子就被孙永泰推倒在地，又是一顿拳打脚踢。不仅如此，孙永泰还强迫纯子和他一起看他和纯子母亲发生关系的视频，顺便挑拨母女关系。他告诉纯子，你的母亲根本不在乎你，在你生病住院期间，他竟然还勾引了我，只有我孙永泰才是最爱你的那个人。大概是孙永泰的话起了作用，纯子从这时起便开始恨上了他的母亲。他曾经在日记本中写道，他讨厌自己身上和旭芳静美流着一样的血。为了能更好地控制纯子，孙永泰借着纯子在幼儿园晕倒这件事情逼他辞了职，转头他又带着纯子回到了自家的榻榻米公司。1985年2月28日，纯子正式跟着孙永泰一起经营榻榻米公司。当时榻榻米生意前景很好，为此孙永泰还特意买了一栋楼作为公司的办公地。不过孙永泰之前答应过旭芳家要和妻子离婚这件事情，他也就不再提了。甚至他还把他的原配妻子和孩子接来和纯子在公司一块生活。可惜大概是孙永泰这个人做生意没有天赋，公司发展的并不顺利，他索性就把榻榻米生意改为了经营床垫。他故意将普通的床垫包装成可以包治百病的生态有机床垫，让自家的销售员出去售卖。一旦那些销售员达不到他规定的业绩，他就会拿出杀手锏电击员工。而且更过分的是，他还特意威胁那些想离职的员工，如果敢不听他的话随意离开，他就会伤害他们的家人。可即便如此，床垫的销售依然没有孙永泰预想的那样好，便将满腔怒气全部都发泄到了纯子和他的原配妻子身上。他当着原配妻子和孩子的面，不停地对纯子使用暴力手段，还强迫两个人观看他和纯子的性生活，直到原配妻子下跪祈求孙永泰不要当着孩子的面做这些。然而孙永泰根本不管不顾。不过幸运的是，在几年之后，原配妻子带着孩子彻底的逃离了这个魔鬼，但纯子依然还是留在孙永泰的身边。为了维持奢靡的生活，孙永泰开始强迫员工让他们的家里人购买公司的高价床垫，而纯子呢，也由原来的害怕到现在沦为了他欺诈勒索的帮凶。两个人靠着欺诈勒索的手段，一共拿到了 1.8 亿日元。但是到了1992年的时候，两个人又因为涉嫌商业欺诈，需要倒赔900多万日元。由于他们拒不支付赔偿，孙永泰和纯子成了通缉犯。孙永泰便带着纯子回到了他的故乡北九州市，他们租住在小仓北区的一间公寓里。公司呢破产倒闭，两个人身上的那些钱也早就被他们挥霍得所剩无几。急需用钱的孙永泰这时候想到了一个人，他在1993年的4月给曾经的一个女朋友爱子打去了电话。在电话里，他谎称自己一直单身，就是为了等爱子。他希望马上能够见到爱子。这个名叫爱子的女人和丈夫的关系呢本来就不好，也准备要离婚了。在接到孙永泰的电话之后呢，没有多想，就带着自己3胞胎之一的女儿赶往了孙永泰所在的公寓。没想到他到公寓的时候，公寓里还有另外一个女人。爱子本想离开，但孙永泰告诉爱子，
纯子只是他雇来照顾2个人的保姆，让他不要在意。单纯的爱子就这样相信了孙永泰的话。甜蜜的生活还没过了几天，孙永泰就露出了狐狸尾巴。他用爱子的女儿威胁爱子，让他以要孩子抚养费的名义找家里要钱。爱子担心孩子受到伤害，只能往家里打去电话。可是爱子能要来的钱并不算多，这让孙永泰一度很是恼火。他伙同纯子对爱子也开始用电击、烟烫等一系列的手段进行虐待。为了能更好过一点，爱子只好不断地打电话找家里要钱。前后一共要了11次钱，总计要到了1880万日元。而这些钱呢，并没有经过爱子的手。爱子的女儿生病了，她求孙永泰带孩子去医院看病。孙永泰不管不问，直到孩子夭折，爱子这才反应过来，她奔赴的哪里是什么爱情，根本是遇到了2个魔鬼。在不断的虐待和女儿去世的打击之下，爱子最终偷跑出公寓跳海自杀了。因为没有任何证据证明爱子的死是人为的，这2个罪魁祸首就这样又暂时的躲开了法律的惩罚。同年，纯子竟然还为孙永泰生下了他们的第1个儿子。摇钱树死了，可是奢靡的生活还要继续。孙永泰这次选中了一个叫虎谷久美雄的房产中介。逃亡到北九州的纯子和孙永泰需要租一间房，而为他们提供服务的便是这个叫虎谷久美雄的男人。他离异单身，独自带着一个10岁的女儿青美生活。在帮纯子和孙永泰租房期间，孙永泰故意和虎谷走得很近，还让纯子故意在虎谷面前露出很多现金，营造他们很有钱的假象。虎谷相信了。孙永泰眼看时机成熟，他便邀请虎谷来家里喝酒。席间，他告诉虎谷，他马上要开一家博彩公司，希望虎谷到时候能够跟着他一起干。不知真相的虎谷同意了，当晚就被孙永泰灌了很多的酒。趁着虎谷喝醉酒的机会，纯子从他的嘴里套出了一个秘密，那就是虎谷曾经为了炒股，还挪用过公司的一小部分现金，虽然很快还上了，但这件事情如果被发现，后果很严重。为了能更好地控制虎谷，孙永泰又将虎谷的话进行了录音。第2天，当虎谷醒来时，孙永泰便向他提议，为了2个人能够更好地打拼事业，可以将青美放到他这儿，由纯子帮忙照顾。大概是孙永泰的谎言说得太过于真实，虎谷竟然真的带着他10岁的女儿青美搬到了孙永泰的公寓，和他们一起生活。猎物已经进了圈套，剩下的当然就全是由猎人说了算。就在虎谷搬进公寓后不久，他就后悔了，因为孙永泰总是拿着那段录音来威胁他，如果虎谷不给他钱，纯子就会惦记他的女儿青美。看着孩子被虐待，虎谷作为父亲当然心如刀绞，只能不断地将自己的积蓄拿来送到孙永泰的面前。本以为自己的钱都给了孙永泰，孙永泰呢就会放他们父女俩离开，可没想到的是，即使价值被榨干了，孙永泰依然不会放过他们2个。孙永泰指使纯子严格看管虎谷父女俩，就连吃喝拉撒都有时间限制，一旦超过规定时间就会遭受电击，用钳子掐身体的敏感部位等等。甚至为了满足孙永泰的变态嗜好，他还强迫青美电击自己的父亲，直到虎谷跪下求饶都不停止，除非虎谷能继续为他找来钱。1996年2月26日，长期的虐待让虎谷严重的营养不良，他被活活饿死在了浴室里。父亲死了，青美还没来得及为父亲伤心，他就被强迫和已经大腹便便的纯子一起处理父亲的遗体。为了做到毁尸灭迹，他们先把尸体分解，然后再用高压锅炖煮，最后扔进大海。整个过程孙永泰并没有动手，他只是冷冷地坐在摄像机后面，看着镜头里的纯子和青美忙活，甚至还在事后让青美写下是他自己亲手杀了自己的父亲。没有了经济来源，孙永泰很暴躁。此时刚生完他们第2个孩子的纯子趁机提出他可以出去赚钱。或许是孙永泰太过于自信，他觉得他对纯子的掌控已经炉火纯青，于是便欣然同意纯子外出挣钱。纯子乘着火车来到了汤浦园町，在一家餐馆里应聘了服务员的工作。纯子刚离开的那几天，孙永泰很高兴，他觉得自己就算不用上班也有人供养。可是随着时间的流逝，纯子自从离开后没有给他打过一通电话，也没有托人捎来问候，他逐渐感觉到不对劲，就带着孩子跑到了纯子的娘家，拿出纯子分尸的照片给旭方玉和旭方静美看。这一下可把老两口给吓坏了，从小温柔胆怯的女儿什么时候竟然变得如此的可怕。孙永泰看自己拿出照片吓唬老两口有效果，他于是就趁机提出让老两口帮忙把纯子骗回来，还向老两口承诺
只要纯子回来，他就离开纯子，再也不出现。为了女儿的未来以及家族的声誉，旭方玉给纯子打了个电话，他告诉纯子孙永泰已经自杀，他现在可以回来了。纯子本来不相信孙永泰已经死了，但是他又想到孩子的抚养权问题，于是匆匆忙忙地买了一张火车票赶回了老家。可是当他刚打开门，活着的孙永泰正坐在堂屋里笑着看着他。也许就在那一刻，纯子彻底死心了。他知道他这一辈子都可能要和这个恶魔绑定在一起了。而孙永泰呢，在看到纯子的那一刻起，他不仅不承认自己当初答应离开纯子的承诺，还将搞钱的目标瞄准了旭方家。他再次拿出纯子处理尸体的那张照片给旭方家的人看，扬言他们如果不拿出钱来买这张照片，明天这张照片就会贴遍大街小巷。这让一向很注重家族声誉的旭方玉很不安，他只好先把家里的6800万日元的存款拿了出来。拿到钱的孙永泰并没有把照片留下，而是带着照片和纯子又一次回到了他们租住的小公寓里。好在这一次纯子回去之后并没有挨打，因为孙永泰现在已经顾不上修理他，他正在琢磨着怎么样才能够将旭方家的全部财产纳入自己囊中。之前孙永泰经常出入旭方家，对他们家里的情况很了解。除了旭方玉老两口外，纯子还有一个妹妹，名叫旭方李惠子，是一名牙科医生。李惠子的丈夫名叫旭方竹野，现在是农业协会附属团体成员，他是入赘到旭方家的。旭方竹野和旭方李惠子生下了一儿一女，女儿叫旭方彩，儿子叫旭方优贵。孙永泰知道，要想完整的得到旭方家的全部财产，那么首先要做的就是除掉纯子的妹妹一家。所以他通过纯子将李惠子约到了他们的公寓，当着纯子的面强暴了李惠子，并且拍了视频作为把柄，以此来控制李惠子。随后呢，他又和旭方竹野开始频繁的套近乎，他总是邀请旭方竹野在下班之后一起吃饭喝酒。在席间，他故意提起旭方玉早就把田产和屋产全部抵押掉了，目的就是不想把财产给外人。除此之外，他还谎称他听纯子说过李惠子的私生活很混乱，高中时期就堕过胎，在婚前和很多男子有染，而且在婚后呢也并不老实，总是背着竹野在外面乱搞。这让本就在家地位不高的竹野再加上酒精上头，回去之后就把旭方家的人全部打了。同时他还把他的一双儿女带来交给孙永泰照顾。有了孩子做人质，孙永泰便要求旭方一家全部都搬进他的公寓。为了孩子，一家人呢也都来到了孙永泰和纯子的公寓一起生活。本以为是其乐融融的生活场面，可他们没想到在前面等着他们的是他们一生的噩梦。孙永泰知道纯子家里很有钱，绝对不只有那6800万日元。于是为了能够侵吞旭方一家的财产，他又开始了他那一套刑法。他先让纯子和青美将旭方一家监控起来，之后他又制定了一套游戏规则，他让旭方一家彼此监视对方，一旦有人违反他制定的规则，就要接受惩罚。而惩罚的对象依旧是电击，只不过操作惩罚的对象不是他，而是纯子。他在旁指挥，他让纯子将裸露的电线接到夹子尖端，而夹子的尖端呢，则被接到要接受惩罚的人的身上。为了能少受一点罪，旭方玉把田产、房产和债权呢都抵押了，抵押得来的钱全部转给了孙永泰。但是他忘记了人性是经不起考验的，在孙永泰电击的阴影下，他的所作所为无疑是将其他人推到了受惩罚的边缘，因为其他人借不到那么多的钱，就会面临着被电击。就这样，原本幸福的一家人被分化了，他们彼此为了躲避电击惩罚，用互相猜忌、咒骂、殴打来博取孙永泰的欢心。当旭方家的财产被榨干之后，孙永泰的游戏也玩腻了，于是丧心病狂的屠杀便由此开始了。1997年12月21日，为了庆祝圣诞节和大儿子的生日，孙永泰提议杀个人来助兴。他将目光首先锁定到了旭方玉的身上，他强迫纯子先电击旭方玉，随后又让纯子用电棍击打旭方玉的乳头等敏感部位。在旭方玉的苦苦哀求下，纯子还是用电击结束了他的生命。在旭方玉死后，旭方家的其他人一起将旭方玉的尸体分解，期间还一起拍了照片，亲眼看着枕边人被杀死还被肢解，旭方静美彻底疯了。孙永泰觉得老太婆太碍事，便将她关进了浴室，同时他还告诉旭方家的其他人，没用的人死了才是一种解脱。就这样，1998年的1月20日，李惠子率先进入浴室，摁住了母亲的头，纯子摁住了母亲的脚，而竹野上前用电线勒死了岳母。
而至于尸体，孙永泰也根本不在意，他让旭芳家的人随意处置。旭芳玉和旭芳静美全部死了，只剩下了旭芳李惠子和旭芳竹野一家人。而李惠子在被孙永泰强暴之后呢，就沦为了孙永泰的性奴，时常受到性虐，长期的精神压力和虐待让他不仅耳朵失聪，精神也开始变得不正常。失去了利用价值的李惠子便成为了孙永泰下一个要除掉的对象。1998年的2月，孙永泰让纯子将李惠子也带进了浴室，紧接着让竹野和他们10岁的女儿也进入浴室里。随后他对着这些人说了一句：“你们知道我要干什么了吧？”之后就离开了浴室。留在浴室里的3个人心领神会，纯子和旭芳彩摁住了李惠子，竹野亲手上前掐死了他的妻子。而事后旭芳竹野竟然还疯狂大笑，他抓住每一个人的肩膀，告诉对方他终于杀死了他的妻子。当然竹野也没有得到一个好下场，由于长时间的电击再加上营养不良，竹野的肠胃出现了很大的问题。孙永泰本就想杀死他，又怎么会带他去医院呢？于是就将他关进浴室了事。1998年的4月13日，竹野因为肠胃病无法进食，被活活饿死在了浴室里。现在只剩下了纯子和孙永泰以及几个孩子。可是旭芳彩和旭芳优贵的存在还是会影响到孙永泰霸占旭芳家的财产，所以孙永泰又开始了他的屠杀计划。他先是将旭芳彩叫进房间，给他洗脑，告诉他可以放他们离开，但是他们必须保证不能把这里发生的一切说出去，否则就谁都不能回家。旭芳彩一听能回家，就赶紧给孙永泰跪下发誓，他保证自己绝对不会把这里的一切说出去。可是孙永泰却故意叹了口气说：“你能保证你自己不说出去，可是你能保证你弟弟不说出去吗？”旭芳彩沉默了，他确实不能保证弟弟会不会把这里的秘密说出去。孙永泰看着地上小姑娘脸上闪过的犹豫，有一个办法能够保证旭芳优贵不把秘密说出去，同时旭芳彩也能够回家。而至于具体的做法，他没有说，只是做了一个动作。旭芳彩明白孙永泰的意思，于是在1998年的5月17日，他和纯子以及青美又一起杀掉了自己的亲弟弟旭芳优贵。可是孙永泰却并没有履行他的承诺，放旭芳彩离开。这个时候的旭芳彩或许已经明白，他的结局将会和他的弟弟一样。在孙永泰指使纯子和青梅要杀掉旭芳彩时，他早已主动躺到了弟弟被杀的浴缸里，静静等待着生命的结束。至此，半年之内，旭芳一家6口全部被杀，而至于他们的尸体呢，则都被煮熟扔进了大海里喂鱼。顺利拿到旭芳家财产的孙永泰暂时放下了戒心。青梅察觉到了孙永泰态度上的松动，他使尽浑身解数，逐渐获得了孙永泰的信任。2002年1月8日，趁着孙永泰和纯子外出，青美偷溜出了公寓。她本想报警，但是她又突然想到自己也曾被逼迫着杀人的事儿，最后还是选择躲藏了起来。本想避过风头再离开，可是谁都没想到1个月之后，孙永泰还是抓到了他。这次被带回家的纯美，为了防止他再次逃跑，孙永泰残忍地将他的脚趾甲全部都拔掉了，还逼迫他写下杀死父亲和旭芳一家的认罪书。不过青美并没有放弃逃跑，就在同年的3月6日，已经17岁的他再一次从孙永泰的公寓逃了出来。这一次他主动找到了住在北九州的祖父母，请求他们带着自己前去警察局报案。当警察听了青美的讲述后，他们都忍不住倒吸了一口凉气。从警这么多年以来，他们从未见过如此恶劣的虐杀案。警方立即派人前往孙永泰的公寓抓人，可是孙永泰和纯子这个时候早已经逃走了，只留下了一屋子的血腥味和几间上了5、6把锁头的房间。经过警方的全力追捕，终于在2003年3月7日将两人逮捕归案。2005年9月28日，孙永泰和纯子被指控杀害6人，法院判处他们死刑。不过这其中没有包括自杀的爱子和早已被毁尸灭迹的虎骨久美雄。然而两人却不服判决，又提出了上诉。2007年9月26日，最高法院再次裁定孙永泰死刑。这个变态杀人狂在面对自己即将到来的死讯时，他明显慌了，在法庭上大声咆哮，声称这一切都是纯子做的，他从头到尾都没有参与，他不服判决，他一定要上诉。2011年12月12日，日本的最高院又再次审理了这起案件。
法院判决孙永泰依然维持原判死刑，而纯子则因为有悔罪表现，又加上主动交代犯罪细节，改判无期。至此，这起北九州杀人监禁案告破。这起案件由一个精心设计的电话开启了一段浪漫的爱情，最后又以多条人命为这段爱情殉葬。爱情本应该是这个世界上最美好的东西，但却因为掺杂了太多的算计和血腥，让它蒙上了阴影。每个人都向往纯洁美好而又轰轰烈烈的爱情，可是生活本平淡，又哪来那么多的轰轰烈烈呢？如果真的有，是不是也应该冷静下来好好想一想，这是不是一场骗局？所以在此要告诫所有的女孩子们，在爱情中及时发现不对劲，及时抽身，真爱自己有时候才是保护自己最好的方式。好了，今天我们的故事就讲到这里了。如果你也喜欢我的视频，请记得点赞加订阅哟。